各位菩萨，阿弥陀佛。嘿，请各位菩萨翻开讲义第35页。我们上次已经大圆净智的部分哈，那个释智大圆净智的部分已经讲完，那我们待会会稍微复习一下哈。那请各位翻开讲义的第35页，倒数第6行。啊，平等性质191首偈颂。那我们现在再讲191首偈颂的时候，哈，我们先再来复习一下之前的这一张图，哈，我有更改一下。这张图我有更改了一下。我们根据我们《大圣庄严经论》哦，我们可以得知哦，只有真如才可以叫做自信身，好。我们所谓的法身、法性身，这个自性身哈，我们依照我们就是在于成为世论上面来想，他在那个法师他还有在讲那个佛的三身的部分哈。我在这个地方三身佛的这一个部分，我有把第三段，因为藏密这个对于我们来讲并不是很实用，所以我把它改成就是我们成为世论的部分，好，来解释第三段，好，法身的意义。那我们法身的话，在成为世论卷十的时候，它有写自性身为诸如来真净法界，它是受用变化平等所依，离相即然觉诸细论，具无边际真常功德，是一切法平等的实性。好，即此自性一名法身，是大功德法所依止故。好，我们由这一段成为世论来看，我们就知道法身自性身它是常住不灭，人人本具有的好真性，不过是因为我们众生迷而不显，佛是觉而证得。好，那这个自性身它就是无垢真如，它是清净法身，所以在成论中的这个法身，它就是总摄自性身、受用身跟变化身，好，三身。所以它这个自性身就是清净法界，无为真如。我们这样子，待会再讲大圆净智、释智圆明的时候，你跟我们的189跟190送的大圆净智，好，他在《大圣庄严经论》里面写的非常的清楚，自性大圆净智第八世，他就是受用身，自受用身，所以他在那个成为世论卷十的时候，我在大圆净智的时候有在补充，所以你现在刚开始我在要出来，出来跟各位菩萨共修的时候，其实我心里是非常的，心里非常的不安的，因为我真的很怕就是将就是佛的法义给讲错了，尤其现在就是实在是 Google 实在是太泛滥了，你随便一搜，我们就可以找到资料。可是问题是，我们要有检责的力量，我们要检责的力量。可是我在这个跟各位菩萨共修以后，我才发现说，其实你在讲法的话，自然会有佛菩萨他们的加批，所以你在讲法的时候，你要是说你觉得就是在经义上面有所问题的时候，自然而然就有那个因缘可以更正。所以在这个地方，第八世是自受用身，它不是自性身，它竟然是事，它是有作用的，它就不可能是自性身，因为所谓的自性身，它是无漏无为法，它是无所作为的，它就是真如法界，所有的受用身跟变化身都是依于自性身。好，这样各位可以了解吗？这个在法在于这个也是给我们一个就是我们一个知识，就是在于你们在搜寻 Google 的时候，在搜寻 Google 的时候，我们真的就是要与我们经典上面的经义相呼应，去印证，就是我们网络上面所说的，到底是不是就是如经典上所显示的它真实的义理。好，那我们在这个自性身，我们知道它就是无垢真如，它就是像如虚空一样，它是无所作为的，
好，有所作为的话，他就不是真如，他就不是自性身。好，好，各位，这个要了解哈。所以他是在成为世论自性身，他是没有，他是觉诸续细论哈，具无边无际的真常功德，是一切法的平等实性啊。好，所以他就是真如法界的清净法身，所以我们也叫做法身。所以这个自性身，它不但叫做自性身，它也叫做法身。好，它就是因为它是具有哈无为的大功德法的所依止的缘故。好，那我们如果是事转智的话，它算是无漏有为法。他还是有所作为的，所以第八世大圆净智不可能是智性身，他是智受用身。好，再更正一次哈。好，那我们受用身，我们之前有我在这里也是用成为世论的部分，再跟动了一下第三个成为世论卷十的部分哈，在报身啊跟变化身，那这个地方哈。本祥法师他都已经有讲解过了，那我在这里的话，我是在自受第六是为什么是他受用又是自受用身？好，他这个地方第六是因为他观察诸法的什么智相跟共相的缘故，好，他是观察，而且他又设什么？他总持跟三昧门。好，所以他比其他的士强，所以他三个其实，士智哈，士智他转成士智转成士智哈，这个的话，他们就是在第六世为什么妙观察智他是设智他受用身，就是因为他能够观诸法的智相跟共相，并且能够。设观什么总持跟三昧的门，所以他就是比其他士强。那这三身的话，其实都是有智受用身，可是每一个是他所要他会有特别他的强项的部分。好，所以他第六是因为他有这个部分哈、哦、比较强，就是他在于佛地哈、哦、十地菩萨哈、哦、也是第六是他会变现出纯净的佛身，好，纯净的佛身，然后感受到佛，哈，正为我们这正为他们这十地菩萨说法，所以十地菩萨的受用佛现身说法，所以以这一方面来说，第六是他有他受用身，好，他就是可以得到就是。如来所说正法的法乐，所以来说他受用身。那第七是平等性质就不用说了，平等性质在因地的时候，他就是因为执我，他是不是有我？因为此第八世的见分为我，所以他起我爱我痴我见我慢，所以他在于佛地的时候转世成智的时候，他就舍去我，所以他就是用平等性质用慈悲心、哦、然后观一切的众生平等，所以他是属于他受用身。那在于成所作智的话，成所作智他是变化身，那为何凡夫跟二圣他要变现这种变化事，他是以佛的成所作智来所变化呢？这个就是因为佛他的无漏根、哦、就是用无漏根来看见众生的苦啊，然后来听闻众生他们所需要的声音，来抉择有情他们的心行差别。所以变化身就是当我们众生、哦、需要佛陀的时候，他就变现和身来救度我们，所以才需要用变化身。好、哦，好，那这样子的话，三身，我就是在重新用这个哈、哦、这个图表哈、哦，让各位能够清楚哈、哦，能够清楚的了解。那我们这个来对应后面哈、哦，后面四智的部分，我们就会比较清楚。好，那各位
也感谢各位菩萨哈，就是在于就是在法义上面哦，可以跟我一起的增进哦，增上。好，那我们现在已经在来，再稍微复习一下189首偈颂。好，189首偈颂，它主要是在讲，讲那个第八世转成大圆净智的情况。好，189首偈颂是第八世转成大圆净智的情况。那190首偈颂是显示大圆净智它的作用。好，它的作用。好，那我再念一次189首偈颂，净智来当作就是上一堂课的复习哦。我们就是这样子，就是稍微再复习一下，加深各位菩萨的印象哦。然后第189首偈颂，我念一下：净智圆无分，相续恒不断，不于诸所事。诸相不现前，这个我就不再解释，我就是大概的讲一下它的意思啊。这个是在于这个无分的话，我们可以说是无分段，好，无生死的分段，无生住欲灭的分段，也可以说无能所分别，好，无能所的分别，所以它是无我所有，好，无我所有，所以当第八世转移成大圆净智以后。它起而相续，种子怎么可能会有间断的部分？不论是无漏有漏，好，所以近未来即是恒常不断的活动，好，所以由于我们已经断除了恶障，好，烦恼障跟所知障，我们知道可以断了恶障以后，所以在于我们一切的所缘、所行。所言所行跟所知的这些迹象当中，我们是不是都是因为这样子造作身口意业？在所知所行还有所缘的这些迹象当中，我们就不会生起分别跟执取的心。所以大圆净智它是无漏智，所以它就不会去执取现前所现出来的种种迹象。所以大圆净智是它就是光明无量，那任何的镜像它现在于大圆净智之前是忽来忽现，汗来汗现，可是它不会做任何的执取，所以它是断分别跟所知烦恼跟所知这二障。所以在有漏的第八世，它我们是知道在因地它是摄持种子有根生跟气世间，所以我之前我有用这一个这一个它是在成为世论卷二，那这是人家就是我觉得它这一个就是整理的蛮清楚的。那我在下面我有写在于这个了的部分，它是在成为世论里面，它是形象门，在讲形象门的部分。好，那如果是直受处的话，它是在于第八世，它是在讲所缘门的部分。好，所以它这个地，它你看它就是在于不可知，我们就是要到底是不可知什么？它不可知的部分就是在于直受处了。那在直的部分它就是指我们的有根生，那受的话就是主要是在讲种子的部分，那触的话就是气世间，那了的话我们在于这个形象的部分，有的部分的 经典它形象的部分它是讲说是相分境界的部分哦。可是在于我们这里这个形象它是指了别，是第八世能源渐分，自己本身能源渐分的部分，所以它这个叫做了别，就是第八是渐分的部分。好，那这个的话供各位菩萨在地，在于就是我们那个成为世论第二卷的部分卷二的部分，在第八世我们的部分，然后各位可以做参考。好，我们再来讲就是189再继续讲这个我们在复习这个的时候，我们知道第八世他在因地的时候
他就是摄持种子、有根、生根、气世间，来当作第八世的。我们知道形象是见分嘛，那它的相分是什么？就是这三个，就是种子、有根、生根、气世间，来以为相分。所以它本身就具有什么？你既然是世的话，那就一定有能所的分别啊。所以转一以后，大圆净智，它所摄持的就变成是没有分别的无漏种子。那大圆净智是无能所分别的，所以这一首189首偈颂就是来讲第八世转得大圆净智它的情况。好，那我们再来看190首偈颂，复习一下190首偈颂大圆净智的部分。好，我念一下哈，诸智。净智诸智因说是大智障，于身及于智相现从持起哦。它是一段的意思，就是说，我们大圆净智它的作用。那大圆净智是不是是平等性智跟妙观察智以及成所作智？后面三个字的什么？它的因，它的因，所以称为无漏智。无漏智它的库藏，因为是既然是它的因，它就是可以包含后面三个因，所以它亦能够现起智受用身哦，它现起智受用身跟智受用土来相应一切的诸法。因为你看他刚刚在前面的话，我们知道他是他对于一切的所缘所行所知的境相当中，他不会起分别跟执取，所以他在这个对于这个的一切诸法，他所有的身智就是后面的，像譬如就是报身化身以及平等性智、妙观察智跟成所作智的这些活动状况，都像明镜一样的可以现万象一样，所以都是皆从大圆净智所生。所以说它是一个大宝藏，来说一个大宝藏。所以这个大圆净智啊，它就很像是明镜，它还可以清清楚楚的显示一切的影像，所以这个尺字中，它可以就是显现出所有的一切的所知相，所以我们自己对于这些所知的这一些相影像，它都不会互相混杂，它都清清楚楚的将它给可以影现出来。所以我们在于这个大圆，这一个大圆净智，它就是这个后面三个智的因，所以它这个以这个来说，这个显示大圆净智它的作用，就是大圆净智是这三种智慧的因，所以称为一切，它是一切智慧大宝的什么？大库藏它的源头就像犹如大海一样，它可以收纳所有的生物。那又像譬如就是我刚刚说的大宝藏，它就像是一个大仓库一样。所以依照那个清明的这个大圆镜它就可以将所有的影像清清楚楚的显现出来，所有的影像也要依止这个如来的智境，所以诸处的净视，它就可以将所有的影像清清楚楚、明明白白的显现出来。那我们在于大圆净智，我们用成为世论，来补充。好，我们念一下成为世论里面这个都是在卷十里面的成为世论，我好像没有写。好，大圆净智相应心品，为此心品离诸分别，所缘形象唯系难知，不忘不于一切境相，
性相清净，离诸杂染，纯净圆德现种一池。它能够现，能生生土智盈，无间无断穷未来境，穷未来境如大圆镜现众色相。哦，他在《成为世论》里面，他在描写大圆镜智，他就写得会非常的清楚。那他这个讲解，这个我讲解一下，什么叫做这个大圆镜智，这算他是用相应心品来解释大圆镜智。他就是他的意思，他就是大圆镜智这个心品哈，他远离各种的虚妄分别。他的所缘的形象非常的微细难知。那什么叫做不妄？不妄的意思就是一切种智，一切种智他不会忘失，在于诸差别相。好，这个怎么解释？就是我们在于佛法的话，我们在的佛法的修持上面，哪有什么叫做大圣，什么叫做小圣？好，所以这个就是用这个来解释，我们在于这个这诸差别相，我们在于小圣大圣皆要修习，而且修习了又得以不忘失。那你不忘失是不是就是要经过闻思修？好，这叫做不忘。那不愚，不愚就是一切的智，对于一切智我们不愚，不愚暗愚平等的空性。这个怎么说呢？就像我们我们在于我们只要就是说在于这个空间，我们只要可以把灯打开，我们是可以对于一切的诸所有的形象看得一清二楚。所以这个叫做不愚不暗昧的意思。这就是不忘不愚的意思。好，所以这个大圆镜智它都是很清，它就是自然是转世成智，那就是转什么？转杂染得清净嘛，转杂染得清净，所以它是具得清净，没有杂染的，所以它是纯净圆满具足一切的德相，所以得佛的什么智受用身跟智受用土啊。所以他得具足佛陀的一切的德相，所以是现行功德的所依。所以他的个种也是种子功德的所持，种子依所是现行是功德所依，种子是功德的所持啊。好，所以能够现无量的智受用身跟智受用土。那后面三智，后面三智也是依着大圆我们的什么智性身不是依着这智受用身只是说我们大圆镜智是平等性智，是妙观察智，还有跟成所作事的。因为什么？因为第七世是什么？依第八世见分为什么？就是指第八世的见分为我啊。那第六世又是什么？第六世又是此第七世为一根啊。所以我们可以就是这样子说大圆镜智是平等性智、妙观察智跟成所作智的因啊。好，所以这个从现无间断穷未来境都好像是一个大圆镜智，它清清楚楚明明白白将所有的影像都清清楚楚的映现在这个大圆镜智上面，可是它从来就不会去做分别的执取那这个大圆镜智是譬喻如来它的智德的什么妙用。那这个圆镜它能够显现身罗万象的影像就是所谓的佛来佛现魔来现魔，魔来魔现。可是甚至就是我们这一切的身心世界，我们都能够明明朗朗清清楚楚的现出来。所以其余的三智跟这个心法都是原始大圆镜智，所以这个大圆镜智就没有能取所取这些种种的分别。
好、哦，所以这些一切的智引，好、哦，都是从这个大圆净智所显现出来的。哦、它明明白白清清楚楚的显现出来，就是像我们这个世间的这个圆净，它能够现出所有的，我们只要就是现在镜子的前面，它就可以清清楚楚明明白白，连一颗青春痘都可以清清楚楚的把你显现出来、哦、所以这个如来能够证得这些诸法的影像、哦、所以它可以没有颠倒的来宣说的这一切的八万四千的法门，这些正法，所以大圆净智他就可以明察所谓三世的一切诸法、哦、好，这就是大圆净智，我们用这成为世论，成为世论来补充、哦、好，那我们现在大圆净智复习完以后，接下来我们就是要来讲、啊、平等性智一样，我们先就是先讲就是、显示、转第七世成平等性质的情况、哦、然后192首偈颂又、哎、都是讲平等性质它的作用、哦、一样就是用两首偈颂、哦、来说那个平等性质、啊哦、对，我上次有跟各位讲说我要用镜子，我觉得他这个譬喻真的是讲得蛮好的，我们对镜子才会有，我们不是说镜子只有造物而已，镜子它的可以在我们的那个佛法的义理上面，它可以显示、用五个、哦、来说明镜子它所显示它的作用，其实我在觉得他在写这个的时候，我们是供参考，供各位菩萨参考，我觉得他写的是、蛮在我们修行上面是蛮实用的、哦、蛮实用的，不然我们镜子的话我们只知道它可以造物，我们就是对于镜像里面的东西，我们在于成、就是唯识的义理上面特别的爱用镜子、哦、来说明就是我们识的作用、哦、然后我们在这个镜子的话，我们第一个用物来遮应法而不留来说，怎么说呢，为什么要用物来遮应法而不留，我们在生活当中哦，我们如果可以运用这一句的话，我们会心情就会放松很多，这个意思就是在于我们世俗上面，我们事来我们就应付则应，事过即怎么样就要把它忘记、哦、所以用物来则应法而不留、哦、这就是我们就是不管我们什么东西啊，我们是不是只要放到镜子前面它都可以清清楚楚的映现出来这个影像、哦、而且是全印象完全都不漏、哦、你有一颗青春痘啊、哦、或是啊或是你今天所显现出来的它全部都明明白白清清楚楚的显现、哦、你有个黑眼圈啊青春痘啊这些全部都会全印象不会遗漏，哦、所以我们这些东西我们人走开了以后，将这些东西移开了以后，镜子里面是不是又只是一片光明而已，什么东西都不会隐现出来，所以是不是就说物来则应法而不留，我觉得他这个真的应用的非常的好、哦、所以镜子里你要是我们人走了以后，镜子里面完全就没有任何的余影，就清清楚楚非常的光明、哦、非常的光明，好，那第二个用镜子、哦、譬喻是什么，再甚不增再繁不减、啊、怎么说呢，镜子它能够包容一切，它以平等心来看待所有的人事物，它不会因为就是说你是明星你是有钱人就特别的给你照得非常的清楚，他也不会因为说你是一个乞丐是一个没有钱的人他就少照你几分就把你照得非常的模糊，他没有，他一切平等平等，对于就是、站在镜子前面所显现的所有的人事物他都非常的清楚的映现出来，这就是大圆镜子哦，大圆镜子，好，这是第二个譬喻，那第三个譬喻是把握当下，至心一处、
好，怎么来说这个呢？所以当我们假物正在照镜子的时候，镜子它不会一下子照你，一下子又移到乙，好，它一定就是你甲在前面它就照甲，好，你乙在前面它就是照乙，它不会就是一下子照甲一下子照乙，它不会，它都是用平等的心，你什么东西齁，真实的也站在它的镜子的前面，它就真实的呈现出来，齁，所以它是非常的平等的，它不会一下子照甲以后又惦念乙，齁，所以它就把握当下至心一处，齁，所以这个是镜子的一个功能，齁，第三个功能，那再来第四个功能，它就是什么叫做随缘不变，不变随缘啊，我们对这一个解释一直都没有很清楚。我们现在用镜子，镜子在映现任何物体的时候，它本身也不会变色。它不可能就是你穿一件红色的衣服出来，它就变一个绿色的出来。它是清清楚楚、明明白白的呈现出来。你要是说今天你是穿着红色的衣服，你所呈现的就是红色。它绝对不会给你变成绿色或其他的颜色，它就是真实的呈现，哦，这就是随缘不变，不变随缘，哦，所以它的镜子本身，哦，它就是非常的，哦，它就是接受任何的颜色，你红来它就红线，绿来它就是绿线，哦，好，那我们用第五个来显示镜子体不动而用常显，而用常显而体不变。好，我再念一次，哦，体不动而用常显，用常显而体不变，而体不变，哦，这个就是自性，我们自己本身它镜子它的自性就是照物，就是清清楚楚的照，他自己本来就就是他的光明，就是镜的那个光明面，他自己本身就是自在呈现的，所以他本身就是因为他自体有这种自在的体性，所以他的就像真如我们就是法界一切法的依处，所以他一时我们为什么一出生就不自在，我们一出生就不自在，所以我们才会有生灭轮转生死啊！那就是因为大圆镜智它呈现出来它就是很自在，所以它照物才会，哦，可以以上有这些的功能性，哦，来显示这个镜子的作用。我觉得它这五个譬喻，哦，蛮实在的，而且就是写得非常的清楚，哦，好好，我们就用镜子，我上个星期有说要用镜子来譬喻，哦，用这五个譬喻，哦，来让各位就是，体验一下大圆镜智，哦，好，那我们再来说平等性质的话，平等性质我们知道第七世在，因地位的话都是指第八分，第八世的见分为我，而其我执、我见、我慢、我爱、我痴，是因为就是他起我的执着，哦，他对我这个实在是太重视了，所以让第六世会依着这个我，哦，要属于我的一个房子，我的车子，哦，这个我是我儿子，归我所管，所以他一切都要听我的，哦，所以都是以我，哦，来就是以来建立这个我执，哦，具生我执啊，这个真的是具生来的，哦，所以具生我执在于第六世第七世，各位菩萨有没有想过第六世跟第七世既然是因地转，他就是已经证得了真如了，那他为什么就是，在于地当中要到佛地才证确实的圆满，像具生我执是不是，就是在于地当中，就是顿断，好，它是在地当中顿断的，我们在于见到的时候只有断，只有在分别我执的部分顿断，在分别的部分，我执跟法执的顿断，在具身的话是没有的，哦，具身的话是地
弟弟哈、哦、少分少分的顿顿，到了佛地的时候才全部，哈、哦，他全部都清清楚楚、明明白白的哦。好、哦，所以各位在这一点的上面，哈、哦，我们在于就是哦，他虽然是说已经证得第六世跟第七世，我们都说是因地转嘛。因地转的部分，他已经就是表示你已经证得真如了嘛，对不对？那你在于那个具身的部分，它是地地顿顿，所以要到就是佛地的时候，就是全部圆满哦，这样没有问题。好，好，所以我们在此，我来念一下191首偈颂哈，它是在显示什么？显示转第七世。世转智的情况，哈，好，念一下：众生平等智，修净证菩提，不住于涅槃，以无究竟故。这个众生的平等智，我们就知道，他这个平等智的话，一定是智他平等，好，智他平等。那这个修净的话，就是哦，我们修断的话是正，就是修。就是断那个恶障的清净，所以他才说修净证菩提，那不住于涅槃，哈、哦，以无究竟的缘故，哈、哦，究竟无究竟故就是众生无尽，就是没有究竟的缘故啊，哈、哦，所以当十地的菩萨，哈、哦，将往昔见到时。他就是升起，在于佛地经里面，他甚至有讲到十平等，就是地地的话，他都要证得一种平等性。好、哦，各位菩萨可以有兴趣的话，可以去就是参考一下啊、哦。那在这里，他就是会升起哈、哦、那个慈悲喜舍的四种无量心哈、哦，念到他可以将这一种哈。哦这种平等心可以我们在由于平等、就是平等性质的关系然后地地修断由杂染然后地地然后变成纯净无暇、哦、纯净无暇它断尽了我跟我所、哦、我们现在不是吗在因地都是以我跟我爱我吃我见我慢我吃我就是这四个好、哦，这个我所的执着，我们断尽了这个以后，以我为主，还有以我所的执着，然后就可以证得涅槃的无分别的平等性。好、哦，这就是平等性质它的特性。所以它是什么？它三身的话，它就是他受用身，他受用身。所以因为它是平等性质，它。正的平等性质的关系我们后面再来说我会用成为世论来解释跟刚刚一样、哦、会这样会比较清楚一点所以我们现在用世亲菩萨他的解释、哦、来看他这一首偈颂、哦、他的真实要显示的义理是什么好誓约好我念一下此偈显示转第七世的平等智好、哦，就众生平等智修净证菩提者，若诸菩萨正法现前时，即得一切众生平等智；若修习此智，最即清净，即得无上菩提吧？我好像打错了，好、哦，无上菩提才对。好、哦，那我回去再修。修改一下无上菩提好这191首偈颂我再讲一次它是转世成智的情况192首偈颂是平等性质它的作用好那191首偈颂它非常的写得非常的清楚它就是解释第一首跟第二首偈颂它就是写若它的意思就是我们是若登初地就是见到、哦、若登见到的时候那就是现前一切众生的平等智、哦六七因上转嘛那且进修此智智即清净、哦、就证得什么
无上的菩提哦，就证得无上的菩提。所以这是第一首跟第二首偈颂他的意思哦。所以他在这一首偈颂他已经写的写的蛮清楚的。那要跟第二首偈颂后面我们还会再继续，就是再说，继续再说明。那我们就直接就是再讲192首，192偈颂，连接着说你们会比较清楚。好，我们192首偈颂，我念一下。好，大慈与大悲，是恶恒无绝，众生若有性。佛像即现前，这个是平等性质，大慈跟大悲二者恒时没有断绝，这就是众生若是有信愿的话，就如其所信，佛像即现在前，即现彼前。好，这是这一首偈颂用白话这样来说。那我们大概来解释一下这一首偈颂它大概的意思哦。我们在平等性以第191跟192首偈颂，我们连接着说，在平等性智，它恒常是跟大慈跟大悲，这个善心所相应。那我们就是以这种神通变化为妙观察智的什么所依。我们在因地的时候，第七是称为意根，就是意识 的所依嘛。所以它是以神通妙用为用，然后以神通妙用为用的妙观察智所依，所以它能够随已经觉悟的众生，菩萨来益乐世间种种的什么。我们刚刚有用那张图知道，第七世平等性质，它是他受用身，现他受用土，现他受用土。好，那平等性质它是由有漏的第七世跟他相应的，我们除了心妄跟他相应的心所，例如我痴我见，我慢我爱，这四个我们知道。所以它的是由这四个转一而成的。所以这个与无漏的平等性质相应的，那我刚刚只有什么，只有大慈跟大悲，与之相应，所以我们这些修行的人在没有见到以前，我们要能够速速修习至他平等，这是积极我们的福慧的资粮，我们就是我们要有时候我们要异地而处，所以我们要用自他交换的，立场，在立场上我们要能够自他交换，异地而处，替别人想一想，这是我们的最基本的什么资粮，最基本的资粮。我们要用这种善的大圣法门，我们在见到的时候自然就是会升起无漏的无分别智以外，它自然就可以升起大悲的平等心啊，可是你没有积极我们因地的资粮啊，我们如何，你看那个佛陀的话，他是福慧恶诸尊啊，好，这个都是我们现在因地就是要积极的，所以我们在见到的时候自然就可以升起这种无漏的，大悲平等心啊，所以就可以，登入见到，就是登入我们说的欢喜地，或是叫做极喜地，我们在菩萨地增进，我们在出世道，我们这所谓的出世道就是指无漏智他修道的阶位，就是例如就是我们所说的出世道，就是从初地到十地。所以我们菩萨在地增进，由初地到十地，这出世道跟灭尽定位战伏有漏的第七世，在出世道，你看我刚刚有讲说我们在出世道是地
好，弟弟在于寄生我执的部分，好，弟弟弗断，好，弟弟弗断，好，到了转一的时候，就是以第七世的无漏智，他才能够观一切法跟一切的有情怎样平等平等，好，他才可以舍弃我，然后对于一切的法跟一切的众生，好，像不然的话，我们讲也归讲啊，是什么？是就是比我们年纪小的晚辈当作是什么好、是自己的子女，跟我们平辈的视作兄弟姐妹，是我们的长上是如同自己的父母，怎么可能呢、对呀、我现在是孝顺自己的父母都来不及了，怎么可能把别人的父母当作自己的父母来奉事？好，所以在这平等性质上面哦，我们是这个以一根的第七世，好、作为意识的所依一样，我们就是在这个平等性质，同样要成为妙观察智的所依，好、所以我们实现了菩萨无住涅槃的使命，敬畏来记，才有办法以这一种心来救度一切的众生，是所有的长辈当作是自己的父母，好、平辈是自己的兄弟姐妹，晚辈是我们的子女一样的对待哦。所以佛陀他的慈悲，我们现在由这里可以显现而知。所以他从来，所以我就说，如果是说我们在以法义上面的精进，我们绝对不怕，就是说没有佛菩萨他们的护持哦。这个时候我才真正体现到佛菩萨的慈悲呀、所以在这个我们在以下、再来用那个释就是释迦菩萨的解释来解释来了解192首偈颂，来用下面的释来解释上面的192首。好，我来念一次。此偈显示平等智用，大慈与大悲是二恒无觉者，诸佛如来于一切时随逐众生，何以故？大慈大悲无断绝故啊！好，我来解释一下这一首。好，我刚刚已经有讲了，好、我们在于因地上的话，第七世我们称为一根嘛，是意识的所依。所以在这个平等性质同样是作为妙观察智的所依，所以他才可以实现菩萨的无住涅槃的使命，所以敬畏来敬才可以救度我们一切的有情众生哦。所以我们修行由此而知，我们的修行要从慈悲开始下手。我们慈悲的话就是与给众生乐，拔众生苦啊，所以要从这慈悲喜舍来着手。所以当我们晓得以后，我们一定要懂得要怎么样，好、以我们自己本身自己现有的力量，然后去利益、利益其他的众生哦，让我们所有的众生也可以修学正法，得与、就是正得菩提。所以我们就是要以利益其他的众生，让他们能够得到智慧，好，得到智慧。所以慈悲与智慧它是双运的，像例如地藏菩萨，你们有没有想过地藏菩萨他的名是因而何来？所谓的这个地藏菩萨，他的意思就是安忍不动如大地呀、安忍不动如大地，静虑生密如密藏，这就是地藏菩萨他的音，他的地藏菩萨他的名的由来、他就是安忍不动如大地、静虑生密、就如密藏一样、他这是代表什么？他就是代表具有如大地一样的慈悲，无量无尽的大悲心啊。所以他说地狱不空，誓不成佛，然后众生度尽，众生度尽方成菩提。所以你看他真的就是如大地一般广大悲心的菩萨。所以在地藏经所载的，他真的就是在这一句让我们可以深深的体会到佛菩萨他们的
广大的慈悲心啊，哦，所以这就是平等智最大的体现。所以慈悲是佛法的根本，我们在修行上面哦，我们是不能够离开慈悲心的哦。我们如果是我们在修行当中哦，有慈悲心，我们的心性才能够比较柔软，在于人事物上面哦，你才可以非常的圆融。哦，太刚强的人哦，就是很像身上长满了刺，像刺猬一样，任何人都不爱接近。好，圆融的人啊，他可以在于我们正法，就是在于我们修习佛法上面，更能够有方法可以，可以叫做用力，有用力的地的一个基点在。好，所以为了要彰显慈悲啊，所以在《观无量寿经》里面有说，佛心者是大慈悲士。那在《大涅槃经》里面也有说，三世诸佛大悲为根本呐，啊，所以如何由心来观想这个因欲、这个因缘的殊胜，我们就好像是一头牛在拉车的时候，当车子不动的时候，你是打车还是打牛啊？是打牛啊！这个牛就像我们的心一样哦，这个车啊，就很像是我们的身，我们打这个车是没有用的，车子还马车这个牛车还是不会动的，所以是要鞭策我们这个心。所以在我们这个生死轮回当中，我们心都一直停留在于啊欲望的轮回当中啊，所以我们要让我们一直就是在这个轮回当中一直都没有停歇过。我们对于这尤其是贪，譬如就是说我们想要买一样东西，我们心心念念就是一定要得到手，然后如果是没有得到的时候，心里就一直生遗憾。好，买到手了，好，买到手中了以后，又把它珍惜的像一个珍宝一样，舍不得把它给哦，就是都把它供起来，也舍不得用，也不是买来就是拿来用，也舍不得。好，拿来用了，有一天不小心把它给打破了。哎呀，心又开始滴血，是不是？我们人是不是就是这个样子？对一件 物件的执着跟欲取就是这个样子，所以我们真的是一刻啊都停不下来。那如何能够超脱？我们就是要善用这一颗心。哪一颗心啊？不是这种染污的心啊，是我们这种真如清净的心。我们要有这一颗纯净的真心本性，要存在有，你有我有，一切众生都有，啊，这是我们这个是佛陀，哦，就是我们最高的目标啊，哦，所以我们在《金刚经》里面有讲，若卵生，若胎生，若湿生，若化生，好，哦，这我们太熟了。好，可是我们真正有懂得他的意思吗？什么若有色，若无色，若有想，若无想，若非有想啊？那个菩萨，你真的很厉害，你真的很强，竟然还会熟读。这个真的是对《金刚经》非常熟，他才有办法这样子在后面念得出来哦。他这个就是在若非有想，非无想，我皆定入无余涅槃而灭度之啊。所以我们在修行心性中有众生吗？我们有其他的众生吗？所以从现象界的 这些因果来看，我们看到众生有苦，哦，众生有苦，我们的心里也会起，哦，无量的慈悲心，我们会因为他苦心里会觉得很难过，哦，然后我们从本体，哎，可是从本体来看，我们希望可以真正救度众生的是什么？就是给予他正法，帮助他真正的解脱啊。所以有时候有的人他们会说，我们去做善事啊，哈，其实不一定是真的是在帮助他，是不是？你有时候真的给他钱啊，有的现在这个是负面的啦，负面的。当然我们是以菩萨道的精神是。我们不关这些，就是他到底是用什么样子的利益啊？我们只是尽我们自己本身有的力量，
可以知道他的真实的情况是需要帮助的，也不要一竿子就是打死所有的人都是觉得他是装的啦，因为真的就是有需要帮助的人真的也是蛮多的，那我们了解真实的情况，予以伸出我们的援手，然后帮助人家，在于困难当中。所以有一句成语我觉得他用得很好，我们是帮急不帮穷，我们是帮急不帮穷。我觉得这句话真的是我们五千年来的祖宗啊，老祖宗啊，他们的智慧哦，真的让我们真的是不可思议啊，所以我们渴望，好，我们再进入到我们的这个正文哦，我们渴望可以成佛，想可是想要一下子进入毕竟空，你觉得有可能吗？是不容易的，所以我们的凡夫一直都是被这个欲念拉着走啊，我们都是被这个欲念啊、妄想啊、这个啊、杂染啊包得密不透风啊，一天都在24小时都被这个所困啊。所以你不用说什么，你光是我就说我们这些菩萨你看你们就是白天啊，还有尤其是女众，真的智商12万分的敬意。你看白天一定要去工作，回来的话还要就是为了家庭啊，就是忙碌啊，一回来就开始煮饭啊，因为你不煮的话家里面的你全部都没得吃，哎呀，还有一堆的衣服啊，然后假日好不容易休息一两天，然后又开始整理家里面，对啊，然后小孩子他会吵着就是一定要带他出去走一走。所以啊，真的一个母亲啊，就是真的是非常的伟大。所以为什么就是说在在一个那个典故当中一个典故当中有一个儿子，他非常的不孝，非常的不孝父母，然后啊那个不孝父母，那有一次因为他就是遇到了就是事情，就是在于他的人生当中遇到了障碍，所以他这个时候就是求到了那个佛寺里面去。那出家人就跟他讲说，你回去看啊，有一个你要求观世音菩萨，观世音菩萨在呀，你就是你回去你看到就是掉了一只鞋啊然后全身湿淋淋，那个就是观世音菩萨。然后他就想说啊，观世音菩萨怎么可能会显现在我们家？所以当他回家的时候，就看到他的母亲啊，因为下雨啊，担心他没有拿伞啊，所以啊，他就是跑来为了要送伞呐、所以把一只就是走着，因为太急了，掉了一只鞋、然后全身湿漉漉啊，只是为了要给他的儿子送一把伞、所以这个时候他才清楚的明白，原来观世音菩萨就是自己的母亲啊。好，所以这个我们在于这个就是，我们再回到正题回到正题。所以我们这个慈悲啊是佛法的根本，那有慈悲心的我们虽然是没有办法可以进入到毕竟空，我们凡夫是被这些心啊，我们这个凡夫的心是被欲念妄想杂染包得密不透风想一下子进入极境证得诸法的毕竟空哪有那么简单啊。可是有一法可以作为调解剂，是什么就是慈悲就是慈悲。所以慈悲是佛法的根本啊，所以有慈悲心的人，他的心性就自然非常的容易柔软所以他在于佛法上面方法上面的用力，他就好像好比是大自然的流水。我们大自然的流水是不是具有柔软随顺还有穿透的性质？所以他遇到山的时候水自然就会转，遇石的时候水也会转，那是因为水非常柔软。好，用这个譬喻，小小的譬喻跟各位菩萨分享。好，所以在这个同样的道理，修道的心，我们的修道的心如果能够非常的柔软随顺，就很容易跟清净法相应。好，就可以跟清净法相应，那自信光明自然就能够清净，好，就能够清净，那烦恼心自然就会越来越少，好，越来越少，然后才可以消失无踪啊！
好，所以你说你要马上断这些烦恼心，要从哪里开始下手？就是从慈悲开始下手。好，所以菩提心，我们知道它全名叫做什么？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就是无上正等正觉的心，那就是什么？大慈大悲的心啊。好，就是大慈 大悲的心。所以慈能够娱乐，那悲能够拔苦。好，所以这些表面上看的好像都是为了别人，给别人，那其实我跟众生又何曾分开过？你如果没有进好，你因为没有就是说其他的众生的话， 你自己可以生存得下来吗？好，没有因为这个社会这个国家的安定，好，你看我们这个这一次就是因为疫情，哦，我们这个经济啊被打落的啊七零八落的，好，我们国家强，然后我们这些众我们这些国民是不是得以安乐？是一样的哈。所以我们这些只要是一切众生与自己平等一如哈，一切有缘无缘的众生皆能够得到佛法的哈正法的度化摄受，好，这个是我们就是为什么要求修慈悲啊。好，就希望我们众生也可以跟我们一样，好，修得正法，得以真正的解脱。好，所以在《咸鱼经》里面，都记载佛陀修慈悲的行义。所以佛陀的时代，佛弟子每一年都有三个月的结下安居。那有一年结下安居结束以后，然后比丘们他们就深得法义，感到法喜，感到法喜，得到佛的受用，身心自然就非常的清凉，好像我们打坐的时候一样，感到身心清安喜悦一样哦。所以佛弟子，因为佛弟子他平常就接受佛陀的教导，他奉行教法，所以因此他很能够就感受到佛陀佛法的喜悦和清凉哦。这个时候比丘们他们就非常欢喜的准备前往佛陀的住处，感谢佛陀的教导。所以当比丘他们前往舍卫国乞宿及孤独园的时候，他们见到相好庄严的佛陀的时候，就恭敬地向佛陀礼拜。那佛陀他就慈悲地问候大家说，各位比丘啊，三个月的结下安居，你们的生活过得还好吗？身心安乐否？是不是有缺少什么的什么东西？所以站在佛陀身边的侍者阿难啊，欧难尊者，他看见佛陀他这个亲切的态度跟慈爱的言语，每一个的心里都得到了非常就是佛陀慈爱的滋润，就很像口渴的人得到了水，好，清凉的水，枯木得到了雨的滋润浇灌一样。所以就像我们现在，我们有这个幸得到大圣庄严经论法义的滋润一样，好，受到佛陀慈悲法乳的缘故。所以欧难见到好佛陀是这样的关心大家，身心好都为佛陀广大的悲心所感动，所以因此就非常尊敬的恭请佛陀，请佛陀为大众说法。好，宣说，他说，世尊，你的慈悲令弟子个个如沐春风，你这般不忍众生受苦的慈悲的情怀是从什么时候开始的呢？他请问佛陀，你是从什么时候开始对这些受苦的众生可以令他们如沐春风啊？然后佛陀他就微笑的对阿难说，他在无量劫以前在地狱当中有两个罪人，那因为你是在地狱当中受苦，那狱卒就剥取他们身上的皮，用来做成他们拉车的皮带，拉车的皮带，而且命令他们一共要拉一辆十分沉重的什么铁车。在拉车的这个过程当中，狱卒还不断的用那个铁棒
然后就是鞭打他们。那因为这两个罪人哦，因为这样来回的奔波，完全没有喘息的时间哦，所以这个其中一个人终于体力不支，然后就昏倒了。那狱卒看到了以后，他不会就是起慈悲心哦，在地狱当中哦，这些狱卒看到了以后，他又一阵毒打。他对这一个就是体力不支的这一个人哦，就是又一阵毒打，非常的严苛哦。那另外一个人看到同伴这种凄惨的状况，他就是心生怜悯，就告诉狱卒说，可不可以让我代替他哦，他都已经人都已经昏倒在地了，你不要再打他了、哦、然后让我一个人来拉车就好。这个狱卒一听到这一个人啊、哦、要保护那个昏倒的人，就大发雷霆，就用铁棒一直不停的在这一个人啊身上一直的捶打，所以这个人当场就毙命了，就当场死亡毙命。所以这一个毙命的这一个人哦，就是因为一念的慈悲心，他就结束了地狱的业报，他结束了地狱的业报，他就往生了刀立天，受到了哈这种福哎享受福报。所以在讲完这个典故的时候，佛陀他就告诉阿难说，在地狱心中这个怀有慈悲心、哦、怜悯这个、受苦的这一个罪人、啊哦、就是我的过去世、哦、自从那一世在地狱里面，地狱过了以后，他看到身受无量业苦的众生，他自然就发起了大慈悲的心，然后生生世世对众生都心怀慈悯，不曾退舍过。这就是、佛陀他之前的本身故事，他发起、慈悲心的缘故、哦、他生生世世都发起慈悲心，从来都不曾退舍过。所以我们在于发慈悲心，会让我们获得善的福报以外，可以令我们的慈悲心、哦、生生世世永不退舍啊。所以为什么我们就是种一颗善的因，为什么会得到善的结果？所以为什么我们在就是在转世成智，就是要修善的去修善舍恶，然后就是成为我们的资粮的缘故。好，就用这个故事跟各位菩萨分享。好，那我们在于这个在于慈悲心当中，我们再来看以下的解释。好、哦、好，还有一段哈、哦、就第三句跟第四句。好，我们来看一下，我念一下那个世亲菩萨的解释哦，就是众生若有信佛像即现前者，如其所信，随彼现故。是故或有众生见如来青色，或有众生见如来黄色，如是一切此前恶智即是法身。好，这一段意思就是第三句跟第四句。好，如其所信，这所信就是资粮的意思、哦、那这一句是是故或有众生见如来是青色，或有众生见如来黄色。我之前我记得我用那个就是佛陀，他就是拿一颗摩尼珠让释迦天王、哦、就是问释迦天王说，你们看我这个手上的这一颗大摩尼珠是什么颜色，然后释迦天王回答说，所见的、哦、他们就是各见到这个大摩尼珠是青黄赤白，是大天王所见的颜色不同，也是。所以众生因为他们各个的根器，所以所见的颜色也各个不相同。所以有的众生见到如来，他是青色，全身现青色光，有些众生见如来是黄色光。好，然后如是一切此前恶事即是法身，这是依于能依所依的体性来说、哦、才说这个、哦、好，它是以能依所依的体性来说。这个这一段这一句世亲菩萨的解释，它是在显示平等性是它的本体、
它是恒实具有什么？我们刚刚讲的那么多，都是在显示佛陀的大慈大悲，所以它是显示平等信施的本体，就是恒实，具有大慈大悲，并且随顺众生各自的意愿而显现种种青黄赤白各种颜色，根据种种众生的根器，然后现种种的佛身具是这个具有如是的作用。我为什么会这样子说，就是四智各有佛陀的智受用身，所以可以令众生可以得到各地，不论是实地菩萨、初地菩萨、未登地的菩萨，甚至二圣跟众生都可以受到佛陀正法的熏习，而得到大乘佛法的熏陶以后，得到真正的法乐。好，所以我之前上一堂课我有跟各位菩萨说，我们在慈悲别人的时候，最重要的一个也要慈悲自己。那你慈悲自己是什么意思？就是要用智慧，要用智慧。说一个禅者啊，他在河边打坐的时候啊，他就听到挣扎的声音，他听到挣扎的声音，他就睁开眼睛一看，哦，有一只蝎子正在水里面挣扎，他大慈悲心起，就马上用手去要想把这只蝎子捞起来。捞起来的时候，这个蝎子它不是人，所以他以为他是要伤害他，所以他就扎了他一下，扎了他的，用他的那个蝎子就竖起他的毒刺，就扎了这个残者一下，然后他就这个残者就把这个蝎子放到岸上继续打坐，就没有过多久，又听到挣扎的声音，这个蝎子爬呀爬呀爬呀，又回到水里面去。回到水里面去以后，蝎子又掉到水里面去了以后，然后他听到这个声音以后，又再次把他救上来。在救上来的时候，这个蝎子一样又再扎了他一下。然后他把他救上来以后，他扎了他一下，他又把他放在地上。地上以后他又继续打坐，又听到了挣扎的声音。第三次以后，又听到挣扎的声音以后，他又把这个蝎子救上来的时候，又被他就扎了第三次。然后旁边这个残者说，那个旁边的这个就是刚好有一个渔夫看到了，他就问他说，哦，你都已经被他扎了三次，你为什么还要救这一个蝎子啊？然后他这个残者他就跟他讲说，扎人啊，是这个蝎子的本性，那这个救人啊，这个慈悲心是我的本性，是我要修的。那渔夫啊，这个时候啊，就要大笑几声，他就说，是没错，你扎人是他的本性，然后慈悲是你的本性。他就是从旁边拿了一根树枝替给了这个残者，他就说，可是你可以用其他的方法，发挥你慈悲的本性。所以我们在保护好自己，才有资格去善待别人。那这个慈悲自己是要用智慧的，我们要智慧去善待别人。所以我刚刚才讲说，有时候我们现在实在是资讯太发达了，所以我们也都知道说，有一些就是起则啊，他不是真正的那么的贫穷，可是问题是我们心里要有智慧，我们要了解说，这个人他到底是不是我们真的应该要帮助的。所以我们在发挥慈悲心的时候，所以也要有那个智慧来抉择。就像我们刚刚一上课的时候，我跟你说，网络实在是太方便了，可是我们要有智慧去抉择。好，那我们再转第七世为平等性智。在于那个，待会我们稍微再用归纳的方式，再讲一下，就是第七世为平等性智。
虽然拉拉杂杂的讲了这么的多，又一再的重复，就是希望各位菩萨对于，因为，这个世智，八世转世智哦，我是觉得真的是太重要了。虽然它是佛地的功德，可是却是我希望就是各位菩萨可以跟我一样，就是在法义上面哦，让我们知道，就是说我们现在目前，这个资粮位所应该我们应该要具足的是什么？我们所应该日常修持的是什么？好，然后跟各位菩萨共勉。好，所以第七世是介于意识跟第八世之间的一个心事，是不是？因为它原第八世的见分为我，又是第六意识的根嘛，所以它是不是介于第意识跟第八世之间的一个心事？所以它的作用是只取第八世为我，又是第六世的根，所以这个它是中间的一个心事。那人之所以会有自我的意识，是察觉到，因为以第八世的见分为我，所以它就是以自我的存在，就是第七世所生出来所生出来的一种迷执，所以它就是包含我们人生当中的我见我痴我慢我爱的这些烦恼，这四种烦恼。好，所以他第七世是恒常的审查思量着第八世，所以产生一种执着的自私自利的我相，才使得有情的众生开始迷惑颠倒。好，所以第七世转成平等性质的时候，第六世是不是也会跟着转为清净？好，因为意识是以第七为根。这个我已经讲了很多次，就是要让各位可以就是深刻的记忆。所以第七世转世成智 的次序是欢喜地世，这个让各位做参考。第七世转世成智，它的次序分别是智初地、欢喜地，它是修二空观。修二空观，它就是断分别的分别的恶执阻碍具生恶执的现行而已阻碍它恶的现行而已，没有断哦。那八地不动地以后，具生我执已灭。佛果第十地的时候佛果顿断具生恶执的种子，成为纯净的无漏。这就是我刚刚要跟你说的，所以我以这个跟各位菩萨就是证明就是这个我刚刚所说的。那第七世就转为清净的平等性智，证入平等性智以后，由于智他平等观念的孕育，使能够产生无缘大慈跟同体大悲这种心境。所以在成为世论所说，平等性智它的妙用有两种。哪两种？第一个就是观诸自他有情平等，然后跟大慈悲等恒共相应，这是第一点。好，我再念一次，观诸自他有情平等，大慈悲等恒共相应。怎么说呢？我们这菩萨修深空观以后，就断除我执，那彻底观照到，就可以观照到自他平等。就是断除我执以后，就可以观照到自他平等，那一切众生就无有差别，那这个时候就与大慈大悲恒共相应，他就可以视他人的痛苦为自己的痛苦，以平等心来拔济之。那第二点是观照一切诸法平等，一个是有情平等，那第二个就是观照一切诸法平等，然后他就是无住涅槃，因而建立之所建立。所以这个是菩萨修法空的法空观智了达一切诸法，这个时候如幻如化，如幻如化，所以根本没有这种染净胜劣的差别，所以他就可以证知诸法皆悉平等。而且他又观一切的染法，他如幻如化了知，了知就没有任何的可怖畏、可厌患的，
所以他才可以说是对一切的法平等平等。哦，那所以说他因为他观一切的净法如幻如化，然后体认没有任何的贪爱跟染着，自然就可以常住于什么极灭涅槃。可是他又不为那个这个涅槃极灭所限，而依然会化度各类的有情众生，所以他才会为十地的菩萨说法，为十地菩萨说法。所以这就是为了有大智故，所以他就不会住于生死；有大悲故，才不住于涅槃呐。好，有大智故不住生死，有大悲故不住涅槃，所以他利乐众生的用就可以长起。好，所以来说无住涅槃。不然我刚刚说的无住，为什么会说他在观照一切诸法平等。无住涅槃才因而可以建立，得以建立，是因为这个的缘故。好，是因为这个的缘故。所以平等性之心，因观他智他平等，才可以转世成智。好，才有这个境界。那在佛地中，佛地经上面的平等性智有十种相圆满，它是有的，它是解释说它是地地正一种平等。那各位要是有兴趣的，可以在佛地经上面去 Google 一下，这个很方便找到，我就不在这边说了那第七世就是在因中转成平等性质，要等到佛果位的时候，才可以究竟圆满。因为我们大部分都说七八因上转嘛，五八果上缘呐。可是你这个就是他在因中是转成平等性质，可是要到佛果位才可以究竟使得圆满哦。好，在于具身我执跟分别我执的部分哦，这个我就有，就是到时候要是因为这个的话，各位菩萨要是有问题的话，我们再来讨论那个平等性质相应心平的部分呢。我用成为世论来补充。好，我来念一下成为世论的部分，这也一样是在卷十哦，卷十的部分哦。平等性质相应心平，为此心平观一切法，至他有情悉皆平等。各位菩萨，不好意思，我又念过头了。好，各位菩萨，我们休息一下，待会再来补充这个成为世论的部分。好，各位菩萨，我们继续再讲那个成为世论卷十补充平等性质相应心品的部分刚刚有点口误更正一下，是六七因上转。五八果上缘，那有时候真的是讲太多了，有时候都会有点口误各位菩萨，就请多多担待一下好，更正一下我们现在来讲一下补充的成为世论卷十的部分，我们念一次平等性质相应心品，为此心品观一切法，至他有情悉皆平等。大慈悲等恒共相应，随诸有情所乐视线受用生徒影像差别，妙观察智不共所依，无住涅槃之所建立，一味相续穷未来际。好，我们来解释这一段白话一点解释，让各位菩萨能够更了解成为世论他这一段的意思平等性质相应心品，这个心品呢在凡夫位的时候，因为有我执跟智他差别的缘故，因为我见我吃我慢我爱的缘故，所以他特别爱自己，所以他因为有我执有智他差别的缘故，所以现在转凡成圣的时候，他就自然能够证得二无我的这个道理，人无我跟法无我，二无我的道理，我刚刚也有从这两个来讲平等嘛好，来证得二无我的这个道理，那来观察一切的法跟智他有情都一律平等平等好，那大慈悲等它是恒与这个平等性质相应的
随着各种有情众生他所乐求的，所以他就视线，视线有差别的，是不是？他受用身跟他受用土，跟妙与妙观察智的不共所依，他不共跟与妙观察智是不共所依哦。那悲智为什么妙观察智是不是智受用跟他受用？智受用跟他受用，那他们的部分，其实我觉得他们两个都是，差不多，差不多的地，就是都是在于享受法乐的部分。可是，在妙观察智的时候，他是因为他有智相跟共相的缘故，所以他在那个变成佛的身身的时候，他是在于他显示出来的是智受用跟他受用都有，那平等性质。平等性质也不是说没有智他智受用身，可是他在与他受用身这个平等的部分，平等性的部分特别的，就是特别的显著，所以他就是所显示出来他就是他受用身。他这个所以他大慈悲等是很与这个平等性质相应的。那随着我们他这个各种有情众生的所乐，既然与众生平等，平等一定是要给众生所有的众生，就是安乐，给予法乐，所以他就视线有差别的，他受用身，他受用土的这些影像，所以那这个就很像是大海水，大海是不是平等平等？所以他那个大海在有那个有视线，他有很多种种的譬喻。可是你看，他大海都是一位，都是显位，从来不曾改变。所以他就是大海水的这个显位，一位不变，相续不断，他就是穷未来际。那这个智呢？这个平等性质，它是观一切法。我们也知道它是智，它有情，悉皆平等。所以才叫做平等性质嘛。那平等性质我们刚刚讲那么多，它是与大慈大悲很相应，很相应，所以它能，所以才能够证得自他平等无二，自他平等无二，所以才叫做平等性质啊。我们以这个智的名，得知它的意义哦。那第七世在因为的时候，它就横向，横内哦。像第八世的见分执为我，就成为我执，所以因此在这一切法，我们要强力，强力分成人我，所以这个贪嗔痴，我见我痴我慢我爱，是不是就相应而起了？所以它相应而起，所以当我们由是转成智的时候，我们就可以内证到这种平等的理性。然后我们外观一切的诸法，除了众生有情以外，我们观一切的诸法也跟智他有情一样，都是悉皆平等，就没有智他彼此的这种差别。所以这个时候大慈悲才可以恒时相续的跟与之相应嘛。所以平等性智它是观一切的法，除了观智他有情悉皆平等，也观一切的法悉皆平等，悉皆平等，所以这样才可以跟大慈悲恒共相应，这样才能够平等的普度一切的众生。这就是第七世平等性智，由那个成为世论卷十这段意识我大约解释一下。那各位这样对于这个，因为有时候我们就是看那个成为世论啊，都会比较有一些，我用比较白话的方式，跟各位菩萨分享一下，他这段话的意思，好，那我们现在终于可以来看一下下一个妙观察智，六七音上转，我们现在终于要来讲第六世的妙观察智一样，他用这首偈颂，一个就是事转智的情况，一个另外一句就是它的作用，妙观察智的作用，跟那个我们刚刚所说的是一模一样的。那193由事转智
他的状况，他的状况情况是怎样呢？我们用193首偈颂来说，我们念一下：观至世所事，恒时无有碍，此智如大丈，总持三昧一。这总持也就是我们所说的陀罗尼门。那观至世所事，这个所事就是世所了别的境，就是能了别所了别。所以它是恒时无有障碍。妙观察智就是如一个大宝藏一样，所以总持三昧一，就是总持门跟三昧门一妙观察智。这个是就是妙观察智是无量总持门跟三昧门的所依处。好，我们来大概这首偈，它的意思就是妙观察智是一种恒常无障碍通达诸法智相和共相的智慧。所以他在佛的佛身的时候，他是智受用身跟他受用身具有。所以他是通达诸法智相和共相的智慧，他犹如是一个大宝藏啊。所以他能够怎样，他就是无量的总持门，就是陀罗尼门跟三昧门的所依的地方。你看他含藏了这么多的总持门跟三昧门，所以他真的是犹如一个大宝藏一样。好，那我们再来看那个世亲菩萨他所解释的，来解释这一首偈颂。然后待会我们再全部193首偈颂跟194首偈颂讲完以后，我们再来归纳整理，我们再全部归纳整理再说一次好，我们来看世亲菩萨他的解释。我们念一次此偈显示转第六世的观智，观智于所事一切境界恒无障碍，譬如大丈，与一切陀罗尼门一切三昧门而为一子。何以故？如是恶门皆从此智生故。他这边就直接用陀罗尼门，陀罗尼门就是这里所说的总持门，无量的总持门。好，他这一句是显示第六世妙观察智。那妙观察智所示的所示就是这一切的境界所知道的所缘的这一切境界很无障碍。那譬如大法藏，就是在于就总摄教法的义理在于陀与对不起我是在讲是忘了跟你们说，我现在在讲的是陀罗尼门。为什么叫做陀罗尼门呢？陀罗尼门一般我们所印象中所比较感觉上它就是咒，对不对？其实没有，在那个本祥法师他有一些，他好像有帮我们做那个补充的部分。他陀罗尼门用四个部分来说那待会我也是有就是有拿来做补充教材。那我们印象中他这个咒就是令生善灭恶，这就是陀罗尼他的重要的意义。好，那在陀罗尼门他也是总摄我们教法义理，是为了总摄这些教法义理，让我们能够不善不实。我们吃了这些咒以后，我们在我们正法的义理上面能够让我们不善不实。所以他这个陀罗尼门，他有总持、能持、能遮这些意思，就是待会用那个补充教材再跟各位说一下。那这个三昧吗？三昧他的意思就是三摩地镇定。就是令心不善乱，专注于一境的意识，这就是三昧门的意识。好，我们来讲这一段它整个的意识。我们所谓的妙观察智就是恒时没有障碍来通达一切的所知法。我刚刚说的一切的境界是什么？
就是我们所能要通达的一切的所知法。我们的所知法是什么呢？就是所见所闻及所觉。那我们所觉的部分又有嗅、哦、又有闻、哦、尝，还有一个就是觉，这个、哦、就是在嗅尝觉这个这三个部分、哦、所以它的就是这个妙观察智，它能够恒时无障碍的通达一切我们 所见所闻跟所觉的智相跟共相啊，色相跟共相的这种智慧才叫做妙观察智。所以、我们在经论上面都可以说妙观察智它是能够观诸法的智相跟共相。 好，这个的话什么叫做智相，何谓智相，什么叫做共相。好，我说一下，智相的话是指智体个别的体相，它不与他相共通，它是自身所仅有的它特殊的体相。譬如地是什么，它就是有 坚固的这种体相智相。那水呢，水的话啊，冰的话呢，冰的话就是有冷的这种智体的体相。那火呢，火就是暖跟热，好，暖跟热，那这个都是水火各自拥有的这种体相，它不通于一切诸法。像冰它就不可能会有热的体相吧，对不对？好，然后地也不可能有水这种柔软的体相，这是不可能。所以它们各自有各自的体相。好，所以它们像这个水火都有各自所拥有的体相，而不通于一切诸法，所以各自有各自的什么魅力。好，这样是不是比较好记？各自有各自的魅力、哦、所以在譬喻上是以、我们所说他们所谓禅宗就是、正德就是冷暖自知啊、哦、他要自正都是冷暖自知。我们不知道他常所藏的他水茶的味道是到底是浓或是淡，我们不知，所以他这个是自正的部分、哦、自正的部分。所以在譬喻上都是以冷暖自知来说，也来说这个，所以没有办法用言语来诠释的、哦、是没有办法是用言语来诠释。所以冷暖它完全就是表示它自己的志向、哦、好，那我们 再来说共相。所谓的共相就是志向它的相对就叫做共相、哦、就是它是指共通的相，它就 不局限于志向了，它是以其他的诸法是有共通的意象才叫做共相，共通的意象。譬如而且它这个法是永远都不变的，像苦像空，这苦空这种东西都是我们既定义、哦、既定义的，就是我们佛法上什么叫无常无我，这个就是以法就是佛的正法的义理上面、哦、这是我们大家共同哦、就是认定就是这个是对的、哦、我们不可能就是看到白板白色的板子我们说这个颜色是这个是白色或是黑色吧，可是这个地方我们所显现的为什么不是是共相，因为你看到的或者是里面是白色的，有的人看到是外面的这个黑色的，这就不共相。哦、所以在于诸法的正法的义理上面是我们的共相，这是不是就比较好了解、哦、所以我们在讲一件事情的，只要是我们这种是无常的物的话，我们每一个人所观的就不是非共相也，因为你从 你来看、哦、你来看这个电脑的话、嗯、你们来看的话是看到这一面，对我来讲我不是啊，我看到的是里面智的部分，所以我跟你们两个 我跟你各位菩萨的、就没有共相、哦、我们各自有各自的这个叫志向、哦、这样了解吗、哦、好好，所以在妙观察智缘志向它是依他起，对不对？即依他起，它就是缘合则生，缘尽则灭，所以它原共相是原成实诸法的本体，
好、哦，所以妙干察智它是观一切法的智相无碍，所以它依它其实原熟地，就是我们凡夫所见的这些世间的这些所有的境界，哈、哦，像都是随着我们这些凡夫熟情，哈、哦、的法，然后名叫做熟，好、哦，那凡熟的道理决定而不动的叫做地，我们所谓的地叫做道理，就是我们所认知的这个道理。好，就是杀人是犯法的，这就是我们的道理、地理，这叫我们的这个叫做熟地，好、哦，是我们共同知道这个是杀人是犯法的，这就是我们熟地的地理，好、哦。好，那这个熟地的这个地，它是属于什么？它就不是根本智所摄。我们再讲深一点，它是什么？这个就是厚德智所摄的哦，厚德智所摄的。所以第六，哎，妙观察智，它就是观自相共相，所以它也可以观一切法的共相无碍。好、哦，所以它就是观自相共相。好、哦，所以它这个观共相的部分哦，在以这一这边大圣庄严经的这边义理的解释的话。它比较于偏在于真谛的部分，它是属于根本智所摄、哦，所以用智相功相来说，妙观察智、哦，它可以就是、哦、它竟然就是在于因地上转，在见到的时候证得真如的话，它一定就是有证得根本智跟啊证得根本智以后又依。厚德之观一切法的实相，所以他才可以观智相跟共相嘛。好、哦，这样子就讲得通。好，再来，我们再讲194首偈颂，我们再继续来讲妙观察智它的作用。好、哦，好，我念一次哈，194首偈颂，恒在大众中，种种皆示现，能断诸以往。与大法语过，好，这个妙观察智呢，它恒常能够在如来眷属的聚会中，哦，显现出种种的神通变化，就是演说种种的妙法，哦，并且能够在于菩萨的海会中说法，可以断一切的疑，哦，然后降下大圣正法的法语，好、哦，这是这一首偈颂，所以这是由有漏的第六意识跟他的心所，好、哦，一起转移而成什么妙观察智，好、哦，那之前转移的部分，那个之前本祥法师、哦、他也有做补充教材，那各位菩萨、哦、再参考一下，我在这边就不再复述、哦、好，那我们再直接看世亲菩萨对妙观察智的解释、哦、好，我念一下，是曰，此即显示观智用，亦如即说此观智即是实身啊，好，此即显示妙观察智的作用，义理如194首偈颂所说，那此观智即是实身，好，这个在实身的话，我们之前我有说是报身，它就是指说我们在187首偈颂，好，它有誓约说是否生生平等，好、哦，里面所说的一切诸佛实身平等，佛心无别故，这个他的意思就是这实身的话就是一切报身、哦、在于报土，像大圣菩萨说大圣的教法，他其内心意趣平等无差别啊，所以这报身也很常在报土为地上菩萨说法，视为无间常住、哦、所以这个 妙观察智它的作用，它是恒时的在一切的眷属聚会当中显示外在的种种玉妙的财富，
即是大地，我们大地由珍宝所成的净土，它就会现出什么？好，这大地由珍宝所成的净土，就会有如意的妙树啊，甘露河流，就像是那个阿弥陀佛所现的庄严佛土一样。好，有诸众鸟熏流法音，好，然后种种的庄严妙具。那这个所成的这净土如像如意妙树、甘露河流、庄严无量的宫殿，会有无漏舍的声音，就像那些众鸟熏流无漏舍的法音，然后会流露出无漏的舍声、香味、触聚合等，这些圆满自在，此显示外在的财富的圆满。那他竟然是有自受用身跟他受用身，对不对？好，他显现的外面的他受用身，又可以显示内在的法财，这就是妙观察智他跟平等性质不一样的地方。他这个又可以显示内在的法财，就是他可以无颠倒真实的传授一切深广的八万四千的法门，然后显示出深广正法它的志向跟共相啊，所以来斩断一切眷属他们所有的对于正法的怀疑，然后才普降大圣的大法语啊。所以第六世你们要强制说他在这个 地方他就是最重要的，就是他原志向跟共相，所以令他能够有自受用身跟他受，他的特别重要的特征。所以这是他跟第七世他受用身。那在平等性质，因为他要显他已经断我，他会主要他要强项的特别的显示出平等性质，他的强项就是他要显示出就是无我，然后对一切众生平等性的缘故，所以他显示出来最重要的是什么？他受用身。好，那这样子在于第六世跟第七世的分别就是在于这里。好，我们再来讲一下那个妙观察智。妙观察智在于成为世论补充的部分。好，念一次哦。妙观察智相应心品，为此心品善观诸法的志向功相，无碍而转，摄观无量总持定门，即所发生功德珍宝于大众会能现无边作用差别皆的自在，与大法语断一切疑，令诸有情皆获利乐。一样这是在成为世论卷十的部分就是那个妙观察智相应心品的部分。好，我来讲解一下，他用白话一点来讲解一下在妙观察智相应心品第六世这个心品，它第一个，它总共有三个部分来说明第一个部分就是他善于观察诸法的志向和构象，无碍而转。那第二个部分，他是能摄常并观察无数无量的陀罗尼还有三摩地及其所发生的什么，这些功德珍宝是指什么呢？这些功德珍宝就是指六度道品实力是无所谓，是八不共法，这证得佛陀所证得的大功德法这些功德的珍宝。那第三个妙观察智它显现的是什么？就是在大众集会时示现无边的神通。所以你看在这里已经全部都说明了，在成为世论它就是妙观察智，就是显示着观察的对象有这三种。好，观察的对象有这三种。那 这三种 它在于第三个在大众集会的时候示现无边的神通，是为了要让我们能够一一切的自在
与大法语，为什么要与大法语？令所有的众生都得到正法，得到正法以后得与安乐，真正的身心安乐啊。哦，所以他就是在于这个大众会中示现无边的神通，一一让我们众生皆得自在，与大法语能够断一切，因为我们受到正法的熏习跟安乐，所以就可以断一切的众疑，然后令我们这些众生都可以得到正法的利益，令我们的身心都得以安乐。所以妙观察智是转有漏的第六意识的分别识而得到的智慧，它这种妙观察智，它能够观诸法的智相功相，无碍自在，无碍自在。这是第一个观察的第一个对象。那第二个对象呢，此妙观察智，我刚刚已经说了很多次，就是能够摄常无量的陀罗尼门。陀罗尼门我们就是所说的种持门，还有三摩地门，就是定门，其所引发的无量真功德珍宝是什么？就六度、三十七菩提分法、十力、事无所谓、十八不共法，这些等等，这些无量的功德珍宝。那第三个观察的对象是什么呢？它能于众生前说诸妙的正法，就八万四千的法门转大法轮，然后来断世间的一切的疑惑，但然后能够令众生得不退转，这就是妙观察智它的殊妙。所以第六意识在因中它能够遍演一切的诸法，对不对？这是我们所大家都认可的嘛，它能够遍演一切的诸法。所以到了无漏果位的时候，它当然能够善观察诸法的智相故相，他因地已经能够遍缘一切的诸法，所以他到了无漏果位的时候，他当然能够善观察诸法的智相故相，而且可以不受限制，无碍受这些净智相故相，他 不会受这些限制，然后无碍因这些因这些境界啊，他能够无碍的为众生说法，然后又因为善巧观察这些诸法的智相共相，所以他才可以摄观无量的种持门，就是陀罗尼门。那其余之智，就是其他的三个智，虽然也有这样的功德，但在出入诸禅种持的差别都不及这个妙观察智，所以各有各的强项。所以那个我们在八世规矩颂的时候，不是说前五世门前做买卖吗？那第六观察智就是把账开，就是专门是在管账的。那第七、第八也各有他的那个所的他的特殊的作用，所以他们各有各在这妙观察智，他就是他的特性就是他能够圆，他能够观察诸法的智相共相，又能够摄观无量的种持定门，并且跟那个所有的功德珍宝。那再来的话，虽然说这个，所以他这个善观察这些是第二个部分。然后这个我现在要来讲的就是他遍缘这些一切诸法，他就可以升起思维了别的作用，我们是不是就会升起善恶无忌？所以这个你看第六识它多恐怖，你看它三性都有，那限量、比量、非量，它这三量也都有，所以它在与这个五十一心所相应发生作用，它就是是所言是这些所言的境界都起心动意，那就是让我们在于因地上面升起的种种的业种。那所以在于就是佛地的时候，佛地的时候，他就是能够转这些分别识而得真正的妙观察的智慧。所以我们刚刚已经讲说，他在第二个观察的对象是在于摄常无量的陀罗尼门跟三摩地门，对不对？那我们现在来讲一下陀罗尼门的意义。
婆罗尼门，好，其实它在其他的梵文的翻译，它有又叫做陀罗那。你们听，大家就是，会在其他的经典上面会看到，它有时候又叫做陀罗那，又叫做陀林尼。好，那我们翻译过来的话，它这陀罗尼的部分有做，有译作池、种池、能池、能遮这个的意思哦。好，它这个意思就是以名就是慈善法，好，使那个这个善法不散失的意思。那持恶法不令它升起的这种利用，所以它就是因为这样子，所以分成四种，这四种。好，那这四种的话，在于解释上面，本祥法师他有讲过，那我们就是当作复习再来讲一次。那我念一次哦，陀罗尼分为法、意、咒术、人等四种。第一个法陀罗尼，又作闻陀罗尼，法种持，为对佛之教法闻持而不忘。那二意陀罗尼，又作意种持，为对于诸法无量之意去种持不忘。三咒术陀罗尼，又作咒种持，为菩萨能依禅定力起咒术为众生除患。四忍陀罗尼，又作忍种持，为安住于法之实相而忍慈不思。那佛陀罗尼的话，就是我们就是对于佛的教法能够闻持而不忘失哦，这叫做法陀罗尼。那意陀罗尼当然是对于法意我们能够了解，我们现在是不是对于法意有时候都是不是非常的能够知道，就是说佛所说的义理到底是什么，我们现在都还有这样子的障碍。那对于意陀罗尼，我们能够对于这个十二分教的义理的这些无量的意趣，我们能够总持不忘失。那咒术陀罗尼是我们最熟悉的，像我们每天早上一定都要先持楞严咒啊、十小咒，为什么？好，这些咒术的陀罗尼叫做咒种持，好，就是这个是可以让我们就是身定，然后让我们的心得以清净，好，然后忍陀罗尼又做忍种持，它能够让我们能够安住在于法的实相，能够忍持不失。为什么？我们的心啊，你说要能够清清净净的，我们总是希望自己能够无烦无恼。可是因为外面境界的缘故，让我们没有办法得以安住，所以我们现在，各位菩萨应该知道什么叫做无生法忍。我们在无生法当中，我们要能够安忍，所以在这个忍陀罗尼是主要是在于针对于真如境界的部分上面。好，我们在于大圣义里，义章的第十一，这个是大圣义，大圣义章第十一里面所选择出来的。所以这个陀罗尼者，它是外国语，它在这个翻译上面是持，就是念法不失，所以故名为持，就是能够让我们的善法生，令我们的恶法得以就是不起。好，然后在于这个大圣，在佛地论里面，陀罗尼的意识它是属于真上的念慧，它就是让我们能够总认此无量的佛法，好，令不忘失故，这是不是第一个法陀罗尼的意识。所以在各个经典里面，我就是现在举出来的跟各位说。那在大智度论的话，我们跟各位菩萨共享这个陀罗尼的意识哦。他在大圣度论五里面，他有说陀罗尼，他是说能持、能遮、能持及种种的善法，能持令不善不失啊。所以譬如他这譬喻实在是太好了，他就是说他这个就是譬如就是完整的一个器具能够将水盛住，令水不得没有不会漏掉。所以你如果是说这个器具它是完整无缺的话，它就是可以让就是里面所盛的东西可以 不,
可以不湿的意思哦，所以它这个陀罗尼就是这个意思，就可以让我们就了解，就是它譬如就很像是完整的器具，可以盛水，令这个水不漏湿的意思。好、哦，这就是陀罗尼的意思。我觉得有一个譬喻可以让我们可以加深我们的哦记忆哦。好，那它这个能遮哈、哦，就是让恶不生，好、哦，让恶可以。遮定这个恶不让它升起、哦、好，所以这个叫做陀罗尼。好，所以我们在这个以法为镜，然后来诠释这些名言，然后以念慧为体。那这个意陀罗尼，它的体性啊，就是同法、哦、所诠的意为镜、哦、为在意地思维。那这个咒陀、哎、这个咒啊，这咒陀罗尼，它是以定为体，因为我们持咒为什么呢？它我们依据这个持咒不忘失的缘故，好、哦，我们就是不是就会以咒为静，我们的心很快就可以定下来，好、哦，所以这个就是咒陀罗尼。那忍陀罗尼是以什么为人体？它是以无分别智，就是以根本智，好、哦，根本智就是即证真如这样子，好、哦，为它的人体。所以我们一般都是片面的意思，都觉得陀罗尼就是咒的意思。没有，它陀罗尼有分这个法意咒跟忍这四种。 好，那我们就是在这个的话，之前那个其实本权法师他解释得非常的清楚了，我们只是就是现在拿来复习一下而已。 好，那我们很快的进入到成所作智，成所作智的部分哦。成所作智就没有像妙观察智跟平等心智哦，这个就是他，因为他们两个的相依相互，你又感觉上有一点好像不太能够分辨，就是他到底是智受用还他受用。虽然我们义理上面都是讲说，因为是为十地菩萨说法，所以他是现他受用身。可是我们刚刚在大圣庄严经论里面的这两所受，我们自就很清楚的可以了解为什么要观察智，他是为什么，所以他有智受用跟他受用的部分。好，就会比较清楚的了解。那我们现在就是要来讲成所作智，它显现出来的就是佛三身里面的变化身。好，变化身，那为什么成所作智说它所显示出来的特征就是佛的好变化身呢？那我们现在来看，一样成所作智的话，它是用195首偈颂好来说而已。那196首偈颂就是总结，总结哈、哦，总结。那195首偈颂，它是就是前两首偈颂，我先念一下好了，待会再解释。好，195首偈颂，是至于诸界种种化事起，无量不思议为力群生故。好，我们先来讲前面两首偈颂，是至于诸界，这个诸界 是指众生界的部分哦。它这个前面上二首偈颂，它的意思就是成所作智，它能够借着种种的化现，好、哦，在三界六道中圆满一切众生的愿望。我们在变化身上面，我们变化身是不是有说那个是佛陀就是这所证得的变化身，为什么说法为未登地的菩萨二圣及凡夫一生说法。好，然后所以我那时候有举例子，像观世音菩萨他就是需要为比丘尼，他就现比丘尼身为比丘尼说法。比丘需要受持义理，他就现比丘身为比丘，他就是现各种我们现这些一生凡夫的根器。我们一生凡夫需要用什么样子的身，然后佛菩萨他们就应我们众生的根基化现种种的身来说法。这就是变化身，它最大的最大最特显的特征特显的特征。好，那我们再来看后面两首偈颂，
无量不思议为利群生故的意思。他这个的意思就是他为了利益众生，那佛化身的数目无法计算了，所以他所应化的地方也浩瀚无边，所以不一定是在我们的这我们现在所知道的这一个三千大千世界的说法，所以他是所应化的地方，他是浩瀚无边。事实上，佛的化现是我们这些凡夫难以思量的啊。所以我们现在继续用那个世亲菩萨他的解释，来看这一首偈颂他的真实的义理。好，我念一下。此际显示转前五世得作世智，彼作世智于一切世界中作种种变化事，无量无边不可思议，如是等业皆为离异，一切众生故，此作世智即是化身。好，我们在这里的话，他这里都有解释哦。解释它上面种种到底种种是什么？种种变化是，那无量无边，它这个在那个第三首偈颂，这个无量是什么意思？它在这一首偈颂，你在世亲菩萨在解释这里都有很清楚的解释。那我用白话一点的再跟各位菩萨报告一遍，好，它为什么佛化现的数目？所到之处，他与十方的世界他与十方世界所到的之处都是无量无数，因为众生无量无数，所以化现的情况又不可思议呢。所以我们因为佛能够在同一个时间，因为是变化身嘛，所以他悉智散布在不同的世界中，一切有情的成熟状况，佛也能够随顺众生不同的种性根基还有意乐，而以神通变化视现种种的身，然后给予众生调伏众生，然后利乐众生，这就是变化身它 的特征哦。所以我们所谓的成所作智啊，它是在于无边的视线显现出身口意 佛的身口意各个不同的种种的化身，所以它的数目是无量无边的，所以是除了无量无边以外，它也是不可思议的。所以它就是因此无量无边不可思议，所以它能够普利益一切众生。所以如来的化身，它是多种视线，是无量的，不可思议的，这是成所作智哦。所以它是因为恒时利益这些意乐。像有些众生他就会觉得就是说我对那个净土法门特别有兴趣，有些众生特别爱坐禅，他觉得他在坐禅当中他可以得到法乐，内心极静，然后可以远离很多的烦恼，有些就特别喜欢就是入于经藏，他觉得就是入于经藏的大海能够让他得到无穷的法乐。所以每一个众生他喜好的意乐都不同，那佛菩萨他当然就要示现种种不同的不同的身份，像维摩诘居士，他虽然就是有娶妻，可是他就是现居士身，让很多的居士都得以亲近他。因为有些众生他就是喜欢就是用那个白衣的这一种方式然后跟他亲近，所以维摩诘居士他是大菩萨是古佛再来，所以他用居士身来度化了很多的不论是出家或是在家人，对不对？所以他这个就是在于利乐众生上面，这个就是我们所说的恒时为了利益，就是所以化出那个佛以变化身来益乐，然后根基种性不同的众生，然后来如是所做的事业也分多种，所以这叫做什么？我们所说的先观机再斗教，这就是我们每一次都会听到这个什么叫先观机
在道教就是这样，就是因为佛陀他的变化身、哦、的这种种的殊胜功德啊、哦、所以众生的根基、哦、因以佛身得度者，佛见佛即现佛身、哦、而为这个众生而说法、哦、因以菩萨身得度者，即现菩萨身来度化他，都是这样。那如是也会化现种种的声闻缘觉或是天人这些种种这些身哦，这些众生相去利益所有的、哦、应该、哦、利就是他的根基已成熟的众生去度化他。总之显现这些种种不同的幻化，这个地方就叫做种种、哦、他这里不是有写种种化事起吗、哦、这就是种种的意义。那因为佛菩萨他的化身的数量不可计量，已经超过百千种有限的数字，所以才叫做无量，因为有无量的众生嘛，所以他当然要化无量种种的身量去度不一样的众生啊，所以用无量。那在记我们记这首记的第一句是至于诸界，这个诸界它的意思就是什么，就是在佛菩萨在佛菩萨教化众生的区域、哦、它就不只是一刹土哦，它就是或是百千的刹土，或是过恒河沙数的十方浩瀚无边的刹土，它都其中显示出种种幻化的佛的化身来度化无量无数的众生、啊、所以我们 应当知道恒时代表的是什么，均都是不可思议呀、啊哦，这是很重要的一点哦。所以他说所说的这个都是佛菩萨世间不可思议的境界哦。所以转前五世为成所作智哦。我们在眼耳鼻舌身这种五种的了别事，我们在因地的话，我们是必须依靠着这个眼睛、耳朵、鼻子、舌头还有身体等这五根，然后去攀岩啊，色声香味触这个五尘境。所以这个根尘哈、啊、相触以后哈、啊，我们才能够了、哎、才能够产生识的作用哈、啊。所以前五识所缘的境，它皆属于相分。所以在未转世的时候，对这一切的哈。啊色声香味触这些五尘境的这一切的现象，我们是不是随波逐流？我们都认为就是说，我们现在所受用的房子、车子啊，我们现在所用的哦，所用的一些物质上面的这些境界都是真实的，尤其是银行存款，啊、哦、好，我们都认为它这是真实的，好、哦，以至于要是说都巴不得我们的银行存款多几个零。这个就是直幻境为真实啊，好、哦，以至于起惑造业，轮回生死，永远都没有办法啊，停下来休息歇一下，好、哦，所以你想要出离这个轮回，我们就必须要转世成智，好、哦，所以八世规矩颂第三颂。好、哦，第三颂我念一下，我们又写补充，这个很太容易了。太容易可以查得到，我就不做补充。我们在八世规矩颂的第三颂里面有说，变相观空为厚德，果中犹自不全真，原名初发成无漏，山类分身习苦轮。这变相是变什么？变有相为无相。那你无相是什么？就是真如，我们要证得真如，所以我们要转有念为无念，就是证得真如。那这观空，这观空就是观我空、法空，为厚德就是指厚德之，所以我们证得根本智以后，对境再起分别的这个厚德智是什么？就很像这个明镜，我们刚刚用那个很用镜子啊，是不是种种的解释？它这个厚德智就像明镜在见物，它只是清清楚楚的、哦、看到这个物，那来去没有中云，不会受这个外物的污染，
这个就是厚德赐它的功用哦。就像莲花，莲花不染于污泥，这就是厚分别智，就是厚德智的意思哦。我们有时候根本智跟厚德智有时候不是非常的清楚。根本智就一定是真真如，他所言的境界，他是就是夹带的，就是真如，真如的境界，他不是变带，他就是夹带。他夹带的话就是根本智，根本智就是原真如的这个意象。那厚德智，他就是像莲花一样，虽然他就是镜子里面呈现 各种种种的意象，可是他就是忽来忽现，汗来汗现，不说他不会起任何的执着，这就是厚德智的功用。好，那前五识是因为处境亲缘相分的关系，在变相观空以后，他就不能和第六识一样是直缘无相的真如境界，所以在佛国转世成智的时候，他不属于根本智，他比较属于厚德智。所以前五识它是由有漏转为无漏的时候，在第八识初转大圆净智的时候，在第八识就必须要潜向净境，很清净的境界，就证得无相。所以在相应心品才能够转为大圆净智，这个时候前五识也跟着转为成所作智。那我这要解释的就是五八股相缘的他的那个情况，让你们大家就是各位菩萨稍微，我觉得他这一段在讲的时候，我就觉得蛮清楚的，蛮清楚的。不然我们不晓为什么五八股相缘是如何的缘法，五八股相缘我们不知道是如何的缘法。那成所作智在成就世间的事物上面，他是不起执着，他是入观空舍执直径真现的境地。所以当第八世转为清净的那一刹那，前五世也转成成所作智。所以他能够显现山类的化身，他可以现千丈的圣意身，也可以现丈六的烈印身。所以以及水类的化身，所以如来在有成所作智，他就变现成种种无量的化身，他就可以现种种的变化来救度众生，来圆满智觉觉他的大愿，这就是成所作智的变化身。好，这比较广义一点的来说，好，那我们成所作智，我们刚刚讲那么多，我们用成所一样用成为释论卷十，好，让各位能够更了解一下。好，我念一下那个成为释论部分的。成为释论在说成所作智相应心品的部分，念一下：成所作智相应心品，为此心品为欲利乐诸有情故，普于十方示现种种变化三业，成本愿力所应作事。好，我们来讲解一下这一段，用白话一点来讲，让各位可以了解。在成所作智，相应心品，我们来说这个心品，它是为了要使一切的有情能够得到安和跟离得，所以它是普遍于十方。它化现的对象是不是未登地的菩萨、二圣跟一切的凡夫一生，他利乐的这些就是等于就是利乐所有十方的种种的一切的有情。所以成所作智他的相应心品是为了使一切的有情他都能够得到安和利乐，普遍于十方的世界，他就可以示现种种的变化。那成所作智是前五世嘛，所以他显现出来的是不是在以身口意三业，身口意三业，所以他就成就了本来的愿力所应该做的利他的事业。所以这个智啊，成所作智他是为了要利乐一切的有情，所以他是周遍在十方一切的世界，然后世界种种无量无数不可思议的变化身，来度化有情的众生，来成就佛陀他的本愿力所应该做的慈悲的道业。这个智能够周遍圆取一切的境界，
五事嘛，他所对的五尘境是色身香味触啊，哈、哦，所以他能够周遍缘取一切的境界，然后随意乐力，或是缘设法，或缘设身法，或缘设身相法，或各缘一法，或各缘设身相味处这样子，所以它是或缘一法，或缘二法，或缘多法来化度所有的众生，所以成为世论卷十这一所说的这个心品，它为了要律乐有情的缘故，所以它普于十方，示现种种变化的这个身口意三业，好。身口意三业，然后来成他的本愿力所应做事，所以成所作智再转眼耳鼻舌身这五事所得的智、哦、这个智是为了要律乐诸有情，所以他能够在以十方以身口意三业、哦、来度化众生，来成他的本愿力，来做他佛陀所应做的事的事业，就利乐一切所有的友情，成熟一切的友情，这为、哦、佛陀的他的共同的唯一的事业、哦、好，这就是成所作智。那菩萨为什么他有时候会现畜生身？我们在于那个佛陀的本身的故事很多都是、哦、菩萨他们都会现一些畜生身来度化畜生，我们都会觉得就是畜生其实他们有人的智慧啊，而且他们因为业障深重，所以他们因为他们没有那个智慧可以就是闻法，那为什么菩萨他们老是喜欢现畜生身去化度有情众生呢？好，我们来说一下，菩萨是累积许多善根所成就的圣贤，这是我们知道，那他们为什么都是会去投身在于象马等这些的畜生道中呢？这是须菩提问的，好，须菩提问佛，那佛就开示须菩提说，菩萨的确啊，他就是积了累劫以来的福德善根而成就，是为了能够普利众生，那他为什么会投身到畜生道，受畜生的这个形体？可是他是虽然是受这种畜生的形体，但是他没有畜生的罪报，这是当然的，因为他是菩萨化身。那菩萨在畜生道中对于杀害他的这些众生，他是非常的慈悲怜悯的，像阿罗汉跟辟支佛这些小圣人所做不到的。对于阿罗汉跟辟支佛，他如果遇到怨贼来加害的时候，他虽然不会报复，但他不会去慈悲哀念这些对方这些众生，并且加以就是供养这些，就是给他法师啊，给他财师是 不可能的，因为他是自利嘛，自利为主，所以他才会入无余，对，无余涅槃。所以譬如就是例如有一位菩萨，他是投身到六牙的白象，这是在于佛的故事里面，我不知道是在本身还本身，你们可以查一下。他就是有一位菩萨，他是投身到六牙白象身中，有一次他就是被猎人啊用毒箭射中了胸口、哦、所以这个白象菩萨、啊、他就用这个长皮呀、啊、很长，那个他的长鼻，长长的鼻子、哦哦，对不起，有时候发音不是很标准，长长的鼻子啊，然后就抱住了这个猎人，不让他再去伤害其他的大象、哦、然后他旁边的那个身边的也开始，因为他旁边有一个雌象，就是他有一个伴侣，他就开导身旁那个大怒的雌象说，你身为我这个菩萨的伴侣、哦、为什么要因为这件事情而生起了嗔恚的心呢？因为猎人今天的恶行是他的烦恼业所导致的，并不是他本身的罪过。我现在已经得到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我应该帮助他、哦、能够灭除烦恼。譬如、哦、人被鬼附身、啊、你除去的是鬼不是人、啊哦、所以你为什么，所以这个时候他再回头问这一个猎人说、问这个猎人说，你为什么要射杀我、
哦，那这个猎人他就回答他说，因为我需要你的象牙来谋生啊。哦，然后这个白象菩萨听完以后，他就尽他最后的一份力，就是猛，就是猛猛烈的啊，哈，去撞击大石。为什么你知道吗？他撞击大石，就是为了要把他的那个牙齿拔出来，送给这个猎人。那白象他这个时候啊，哈，他的身体就是撞击的血肉都已经模糊了。可是白象菩萨却不以为苦。他还将这个象牙拔出来供给这个猎人以外，还把自己的身体啊施舍出来作为这个猎人的粮食，还指示他回去的路。好，这就是菩萨道的精神哦。所以像我们这样的，像那个佛陀这样子慈悲的众生，这是阿罗汉跟辟支佛做不到的啊，对不对？所以菩萨，我们现在要来讲说菩萨为什么他不示现做人身来为众生说法，而是要示现做畜生的身形。须菩提在问佛，他在问佛，这是因为有些众生，哦，他看见用人身说法的时候反而不肯信受。因为一般人都会觉得就是说，他们所看到的就是他们认为的正法。所以我说有时候用 Google 所说的我们所有时候参考不是说不能，哦，不能，可是我们要有检责性。那我们在佛菩萨的慈悲之下，我觉得我们的检责的力量一定可以越来越增强。哦，所以我们这个是因为我们就是这些众生看见人生说法的时候反而不会信受。我们看到这些畜生以身说法的时候，我们反而能够 生出信乐之心啊。所以这个猎人就是因此而受到深深的感动，所以因而就开始信受佛法。所以他接受了这个白象的教化以后，所以这个菩萨所以得到了，对于我们佛法就升起了真正的信心，然后也开始真正的深信。所以我们这个菩萨是本着大慈悲心来教化众生，所以来才会示现这个畜生身，哦，使众生见到以后感到因为受到这个而感到就是什么感动以后，然后才可以悟入佛的知见，因而经过三大欧生奇劫的修行，哦，才能够成就佛道。你没有这种善根的提示的话，就像那个陈东老母一样，你看他就是自始至终佛现的种种的神通他还是不信受啊。而且他你看他又是跟佛陀是同生同月同日生，而且是在佛陀出生。我们是我们现在的心心念念是不是希望在于就是弥勒菩萨，我们得以就是龙华，就是在他龙华三会的时候，我们都可以就是在，当场可以听到佛那个弥勒菩萨说法。哦，你看他那个陈东老母，哦，都已经遇见佛陀，佛陀都以神通来示现，要来度化他都没有办法度化。哦，所以我们在这种这个菩萨本着大慈悲来教化众生，哦，就是为了让我们这些众生能够悟入佛的知见，成就佛道。所以畜生在一般人当中他是最低等的。哦，我们可以在农田里面看到卖命耕犁的老牛啊。哦，在餐桌上我们可以看到大块朵颐的牛排猪排啊。哦，畜生就是活在这个奴役啊，被啖食或者被人毒杀相互残害的世界里面，任谁我们都不曾想过在一身兽皮的背后也有一分与人平等的佛性啊。你听到这个难道不感动吗？对啊，其实这些畜生当中他们也是有一个平等的佛性啊。所以为了要启发众生觉悟一切众生皆有佛性的这个事实，所以佛菩萨他常会化现为畜生，供人杀死以后，被杀以后又变现种种的异象。例如蛤蟆里面会现出那个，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听过这个故事，就是蛤蟆里面会现佛像。鹿王这个在那个佛的故事里面都有了，那鹿王里面，鹿王他可以说
现出人的人化，哦，然后示现佛法，然后让那个就是根气成熟的众生得以受化，啊，还有什么金毛狮子被杀而不加害人，这些等等。所以众生遇到这种不平等的意象，反而我们就会惊人耳目，哦，反省固有的观念。畜生真的可以任意的任我们可以杀害，然后大啖他们的肉食吗？哦，所以佛陀，哦，才会示现这种畜生身，然后来为众生说法。所以应以何身得度者，即现何身而为说法。这是观世音菩萨随类化慈悲来度化众生的方便法。好，那所以菩萨很可能就会化身成那个白象来度众生，或是躺着的一条赖皮狗。所以谁敢说他不是佛陀现身来说法呢？好，这个就是佛陀，就佛菩萨现畜生身，为众生说法，也是我们对那个成所错智佛的三身里面的变化身，为各类众生说法，最最明显的体现。好，那我们在成所错智，从那个189开始的大圆净智，然后191的平等性智，然后193的妙观察智，到现在的成所195的成所作智，我们现在要来说的就是这四智的特性，就用196首偈颂来总结。好，那我念一下哈。196首偈颂：摄持即等心，开法意作事，如是依事意，次第是至其。好，这是在宣说悟三，宣说四智的特性。好，这我们在科判上面有说，这就是佛四智是依事意，方能够转世成智。这转世成智就是转舍而转依，这至于转依的名相，那个之前都已经有讲过了哈。好，这里不再特别的再说。那我们直接就是根据这196首偈颂，我们来说明，用白话来解释一下哈。我们大圆净智由善摄此一切的无漏的种子故，所以叫做摄持。那等心是什么意思？等心是在讲平等性智，它是以大悲平等心故，叫做等心。那开法是什么意思？就是妙观察智，以善观诸法的智相和共相，所谓如所有性和尽所有性而自在的，可以得以怎样大转法轮。好，这叫做妙观察智，叫做开法。那所示，这一定是前五世的成所作智。那成所作智是成就往昔发心时承诺的一切度化众生的事业。好，这就是成所作智，叫做作事。所以就是佛事智依这事意，方能够转世成智。好，那就是次第，从我刚刚说的次第由世智，次第世智而升起。好，我们来看世亲菩萨来解释196首偈颂的意思。好，我们来看一下。好，我们来念一下那个世亲菩萨所说的是：是曰，摄持者为闻法摄持故，等心者为于一切众生得智他平等故，开法者为演说正法故，作事者为起种种化业故。依第一义净智起，依第二义平等智起，依第三义观智起，依第四义作
做事志气。那我们刚刚有用白话已经稍微就是说了一下所谓的他要用示意来解释这示志转世成志的意思，那就用摄持等心开法跟做事来讲这示志。依这次第，从第八世、第七世、第六世跟第五世这次第来说。好，那这个摄持者就是以摄持大圆镜，就是转第八世为大圆镜智，闻法界摄持不动的缘故。那等，这个等心者，这个等是相似的意思哦。他这个这是是说一切众生的智他平等，智他平等，我们可以说这个是来讲因果性，它是离言依他平等，离言依他平等，然后在于。开法，开法的意思就是开示正法，所以他后面有说为演说正法故。那做事者就是做佛事业，做佛的事业是为了要怎样证得大菩提，是为了要证得大解脱恶果，所以为起种种的化业故，这是佛的三身变化身，是为了要怎样，是为了要来化导众生故。所以依第一义的道理，就是法界摄持一切无漏的种子，所以尽智起，那依第二义的平等智，是因为大悲平等性智起，那依第三义的话，它是妙观察智，它是为了要为众生开示正法，所以妙观智起，依第四义成所作智，他是为了要，就是为了为众生说法而变化种种生，这种变化作业，变化作业的功能，好，那我们摄持是以善摄持，以听闻佛所说的正法来摄心不动，所以叫做摄持，所以是，第八世的大圆镜智。那等心的话，它是修智他平等的心，智他平等的心，所以它不会，它不会就是自私自利，它是平等对待一切的众生，所以再来的话，所谓的开法就是，佛为众生显示种种清净的法，这叫做，开法。那做事的话，就是做利乐有情及有情，所需要的，种种正法，利乐众生种种的事业，叫做做事。如是依这四个义次第能升起什么？我们现在所说的大圆镜智、平等性智、妙观察智跟成所作智，就依次而次第而升起。那凡夫依止，那当然我们证得，我们刚刚已经讲了很多次哦，六七因上转，五八果上缘，可是真正全部都四智圆满是在佛地哦。那凡夫依此善知识以后，才能够以闻思修而受持大圣法的这种方式的行持，是获得大圆镜智的因，是获得大圆镜智的因。那由这个闻思修的这个因，依靠这个次第，使阿赖耶识能够转移成大圆镜智。所以我们应当能够了知哦，摄持正法产生出大圆镜智，其余三智也依此来类推，那为什么所说的就是依平等心，然后产生出什么平等性智，开示正法产生什么妙观察智，那做佛事业就产生成所作智。好，各位菩萨，那我们今天就是讲到这里为止。好，那我们就是回向。